降一份恶果给他，就是让他爱上凡人，然后自食其果。所以，才有了你和他，还有雨蝶的这一段情缘。但是雨蝶居然选择牺牲自己，也不愿伤害别人。如此胸襟，变恶缘为善缘，化腐朽为神奇。而你，对待自己的情敌像对待自己的姐妹一样，也实在是让人钦佩。木莲，雨蝶虽死，可她死得其所。而你的胸襟绝对会感动上苍。将来假以时日，你必定会修成正果。你日后的成就，绝不会在魔音仙乐之下。公主，木莲没有你说的那么好。公主，公主，参见公主。山神，你没有死啊？托公主洪福，吴道他们把我打伤了，是仙乐大祭司，他把我救了，还把真相告诉了我。我们全都上当了。公主，封神不知真相，正在半山腰和问天斗得你死我活。那我们快下山阻止他们。好，走。陛下，陛下，你没事吧？陛下，你留在这儿，让我来对付他。风神，你敢伤害他，那就是对我们龙族的挑衅。好啊，妖龙你也来了，来得正好，省得本神司主找你们。今天把你们全都杀光，给我3个兄妹报仇。仙月已经去了凤凰宫，你这边怎么样？打了半天，谁也制服不了谁。这不吴道来了吗？风神，凤凰正在下山的路上，稍后，凤凰会下山解释一切。哼，你这么说，是想骗我让路吧？你当我是3岁孩子啊？风神，我好话说尽，如果你再不让路的话，休怪我不客气。好啊，你们2个一起上吧。住手！叩见公主。她就是凤凰，不就是个小姑娘吗？风神，不要再动手了，你们都上当了。公主，妖孽杀了我的兄妹，小神要报仇。火神是问天失手所杀，要不是他不问是非就向问天动手，他也不会送命。灵神是石幽冥杀的，他2人死于非命，皆是意外，怨不得旁人。你速跟我回凤凰神殿，不得再与问天无道为敌。公主，我们兄妹4人下山除妖是奉了您的旨意，如今妖未除，反被妖伤，我一定要杀了他们。当时本座被石幽冥所控制，元神被囚禁在锦河之内，这命令不是我下的。我不管。问天无道杀了我兄妹，我与此2妖不共戴天。大哥，大哥，吴道他没有杀我，只是打伤了我。仙乐大祭司把我给救了，他还告诉了我真相，二姐是石幽冥杀的，我们全都上当了。你说什么？我不管。我们镇守天山近1000年，从来没有如此狼狈过。今天我不杀了这2个妖怪，誓不罢休！呀，大哥，放肆！呀！
封神犯上，我已经将他收服。木莲，我要带他们回去严加管教。你们速去对付石幽冥吧。公主，你不助我们对付石幽冥了吗？我一时失误，导致妖孽横行，首山4神伤亡殆尽。我现在最重要的是上天向我弟父请罪，请他发落封神。恐怕不能再帮你们除妖了。好在有仙月大祭司在，你们不需要我了。本座就此告辞。哎，刚才凤凰公主说什么？仙月也在，你们看到了吗？我们在凤凰宫大殿广场看到了，她说石幽冥和魔音下山来找麻烦，可是怎么只看到封神，却没看到他们2个？一直都只有封神在阻拦我们，没有看到石幽冥和魔音呢。不好，中计了！快上山，好不然仙月大祭司有危险。快点上山，走。刚才幸好没出手，不然的话，我们就死定了。他叫你来阻拦这帮人，分明就是要你来送死。别说以一敌五，单说问天和无道，你能阻拦得了他们吗？我们在他眼里，难道真的连蚂蚁都不如吗？所以你现在不能跟我3心2意了，我们联手对付他。心在他手里呀，我们还能有胜算吗？不能力敌，可以智取啊！哼，我们现在手中就有借刀杀人的机会。你是说，仙月已经去凤凰宫了，这帮高手都上去了，石幽冥和魔音那就必死无疑了。我怕仙月支撑不到这些高手上山。我们先去看看，凤凰神殿现在已经拼得你死我活了。我们去了，不要贸然出手。如果仙月得胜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借他的手杀掉鬼帝，夺回我们的心，何乐而不为呢？那如果是鬼帝和魔音胜了呢？那问天和无道就不是石幽冥和魔音的对手，我们就去帮鬼帝除掉问天和无道，夺取灵珠。石幽冥看在我们帮他夺取灵珠的份上，也许会把我们的心还给我们。最好是他们2败俱伤，我们杀了所有的人，到时候你就可以当魔族女王，我做我的南越王。我可没有你想的那么乐观。
不是我们俩的对手，再撑下去，丁瑶也会没命的。想不到你的功力还有这么强。我不行了，丁瑶，你快走！不行，这么危险，我怎么能走啊？我不能丢下你！别废话，快走啊！心月！心月！心月！